对，现在再转到这个上面来一下，转到这个选项现在来一下，这个可以了，回去，再回去，再回去，这个没什么好看的，现在不行。那这个应该要分开那种。现在咱们不就在分开拍吗？就是这个按动的时候，这个要重新拍，这个也就是说这个动作要拍两次。那匹配上对不对？一次拍这个，一次拍那个。关键它匹配不上。停吧停吧停吧。